天收到一个巨大的包裹。这应该是个发动机。这是个发动机，我看排量是多少？哎呀，这是很少见的48cc 的，也就是50的发动机。可以，反正我没打算把这个排量做到多大，50cc 的发动机，目前还不知道是什么档位的。其他配件没看见，就只有一个发动机，没有进气，没有化油器。这是个发动机。还有这个，上面是动载。车座，为了搞干净的话，还是先套起来吧。车座，这是排气。这个收音呢？好的，应该是这样的一个结构。还有什么？哇，红色的泥瓦，这个是很少见的。其实这个红色这一套呢都是定制来的，所以它到货时间比较晚。看一下。红色的前后泥瓦，我们这就别这是左右的手把。全车的螺丝，这一个盒子，哇，看油箱。这个油箱，红色的油箱也是定制的，但是它这边少了一个 logo 的位置，我觉得有点可惜。不过问题也不大，这样的话自由度会更高一些，我觉得还好。油箱，哇，轮胎的螺丝，
这应该是后轮毂。后轮毂的话，你看我这有一个定制的一个就是什么加大轮毂尺寸的一个配件，没错，就是这个。这样的话，装上轮胎轮毂以后，这个链盘就可以在外面。刹车的话无所谓，都是在里面。没错，这个是瑕疵，但是这个无所谓，这个是看见了吗？刹车鼓刹的一个套件。金城的原厂手把，这应该是库存货，有点旧，不过就是喜欢这种感觉。好的，对，橡胶的给掏出来，不然会变硬。哇，2个油箱上的 logo， 油箱贴 Monkey， 来。后刹车摇杆没有其他零件，这个还是得想办法自己骑。卖表线，但我这车估计不会装卖表，不会有，好像没有。这个是后牌照灯、刹车灯的支架。这个灯有点大，也行。这是后牌照灯的尾架和灯，方向把的座。其实这个金城上面的配件基本上都是来自于本田的。这是三角这是那个手把做的2个大螺丝。这个是三星上联版。这是428的链条。他为什么给我428的链条？他可能弄错了，这个是428的链条和三星上联版。这边是一个牙盘，这我不确定他是给我的是420还是428，反正先拿着吧。好的，这个箱子就没东西了。快！车架的箱子，这个车架定制同颜色的话，费了1个月，花了1个月。我整个希望没有问题啊！来，哇，红色的，但这个是怎么回事？这个应该是库存货，有点麻烦。怎么办？要不先看看吧。有意思，这个颜色居然是橘色的，而不是红色。看一下，这是定制的颜色，这是他发来的颜色。不过无所谓，这个我肯定是要换的。好的，下面就是车架了。哇，车架还有点小期待。这就是车架，这是今天拿到的所有东西。
机车架。